好家伙来！我是胶州马太子张大志剧场的张大志。我今天民国111年5月7号，我今天来到屏东车冲这个后湾的那个北端的地方。 啊，屏东是台湾省啊最南端的一个地方啊。你看我这写着屏东县车冲乡，这边有个字幕哈，屏东县车冲乡啊，屏东县车冲乡。 我今天来到这个地方，采访这个屏东的风光啊。这个屏东啊，是一个很南端了哈，是一个很有山明水秀的地方啊。我看看拍这个地方哈，拍这个地方。 有路标啊，这个山叫龟山，车冲这个后湾北端的地方。这个地方有个龟山步道，那里有个万里桐山海啊，很空旷哈。 中央山脉的余脉哈，这个尖山那个地方有个山很尖尖的叫尖山，这个叫龟山哈。很多人啊，买个机车哈，往这里跑。我刚刚碰到个从这个高雄来的啊。 他说他买了个机车，2个多钟头开到这个地方来。这个屏东的车冲的后湾这个地方，啊，这个山叫龟山，啊，这个山叫尖山，很空旷哈。有这个看海啊，很多人从台北来到这个地方看海啊。 冲浪啊，这个爬山啊，观海哈，这屏东的这个车冲后湾这个北端的地方啊，田野很辽阔哈，这个人烟很稀少，很仙境的一个地方啊。这个出西瓜这个地方。 啊，出这个菱角啊，很多人他那个路上2、3公里都卖菱角，那个画这个菱角，那外国人不晓得，还以为是蝙蝠呢啊，怎么吃蝙蝠呢？这不是病毒的发源吗？开玩笑的哈，这个画的像蝙蝠一样啊，一2、3公里在卖这个菱角的啊，卖西瓜的。这个屏东最南边就加入水了那些地方了哈。这个一般的看起来就这个样了啊。到是有水的地方我再拍一下。现在我先拍这个车冲这个山景啊，山景的面貌。 啊，说有个自流风要过来，啊，现在是梅雨季哈，你看这个烟，这个云烟很浓啊，云烟很浓啊，从北方过来，它屏东的面貌就大概就这个样啊，路很
黔外纵横啊，路很四通八达啊。这个风景好，这是个风景区啊，风景区。这个一般都到这个南郊啦、佳洛水啦、珩春啦。珩春也是个古都了哈，这个古城了啊。日本人那个时候就曾经从牡丹乡东路这个杀了很多这个山地同胞啊，这个牡丹乡事件很有名的这个日本人从屏东这个牡丹乡上来，要侵略这个台湾南部的地方大概那个恒春半岛，我站在这里采访一般样貌就大概就是这个样大概就这个样好，我采访到这里我采访到这里，那个我再往南走，到那个珩春在过去这个山过去是那个核三第3核能发电厂这个给台湾提供了很多电力能源这个过去就是在这个后湾段的地方有这个第3核能发电厂现在还在运转这个核能发电很重要和那个不能就没有一个地方一定要有各种的发电设备有火力的、核能的，跟那个什么所谓的生质的、水力的风力的发电这个你说要无核化，不要有核能发电，这是相当不智的危险的好，我等一下经过那个核三，我再采访我今天访问这个地方，后湾这个地方恒春的这个地方，后湾这个地方到这里，谢谢各位的收看，谢谢。